俄罗斯的角度上来看的话，其实我一直认为，现在普丁最大的这个政治资产，在相关于俄乌战争就是川普本人。哎，你再也找不到一个美国总统全然接受俄罗斯的和谈条件，而且帮你一起对这个泽伦斯基施压。现在中东的战火不断的升温，恐怕也会波及外溢到另外一个战场，也就是还没有结束的俄乌战争。那过去几年呢，乌克兰战场的支撑力量几乎是完全来自于这个西方的军援，像防空飞弹、还有长程导弹、战机武器系统呢，都依赖北约以及主要是美国来供应啊。但现在呢，因为中东战事爆发以后呢，大量的防空飞弹跟拦截系统优先开始被调往到波斯湾，甚至呢有消息指出，美国正在考虑把部分的武器从其他战区调往中东。刚才我们特别提到了南韩的萨德就是其中之一有在考虑跟在讨论中。换句话说，当中东的战火升高的时候呢，乌克兰战场的资源可能得面临重新被分配的命运，而各种迹象也显示呢，乌克兰现在的防空系统已经出现压力了。路透社就揭露，像乌军所使用的 F-16战机，他们在这个飞机上面所使用的 AIM-9就这个响尾蛇飞弹已经短缺了好几个礼拜。F-16就是乌军的战机，还因此呢被迫得用机炮跟俄罗斯的军机在空中缠斗。好，那现在俄罗斯方面呢，国内也传出了有声音说认为西方被中东现在的战事所连带牵制跟影响，所以这个时候呢，正好是加大对乌克兰战争的力度的时机。那如果真的是如此的话，大使觉得俄罗斯在军事上面会不会有更大动作的推进？您觉得？我觉得有可能，可是也不尽然，因为事实上的话，现在是川普的一个比较困难的一时刻那你要从普丁的角度上来看俄罗斯的角度上来看的话，其实我一直认为，现在普丁最大的这个政治资产在相关于俄乌战争就是川普本人。哎，你再也找不到一个美国总统全然接受俄罗斯的和谈条件，最佳助攻员，而且帮你一起对这个泽伦斯基施压。川普见到普丁，两个人是有说有笑，见到这个泽伦斯基都板起脸来了。而且过去川普上任1年来，帮了普丁大忙因为武器供应也断绝了，然后向这个乌克兰施压，要乌克兰接受基本上是普丁的条件的一个和谈，一个停战的一个安排。对，所以你还能找得到，就普丁来讲，你还能够找到这么大的一个帮手吗？对，所以现在川普有难的话，他虽然很在乎伊朗的命运，可是呢，用这个时机给川普落井下石的话，那对于俄罗斯从战略上考虑，我认为并不明智。对，普丁还需要川普，非常需要，因为川普对这个普丁来讲的话，真的是我认为是天上掉馅饼，那这个馅饼而且是又大又香的，那是很难割舍的，而且川普对欧洲人也不喜欢对不对？那所以就变成就是说。欧洲人现在恨得牙痒痒的，那普丁事实上两面受贿，对，欧洲这边也得不到川普的关爱，然后泽伦斯基根本就是被当作这个应该接受俄罗斯的这样子的条件的对待，所以我们照一般的判断说，这个就是你这边吃紧了，那我这边机会就来了。可是我觉得要从拉一个战略的高度来看的话，我觉得这不是对普丁有利的事。对，您讲到泽伦斯基最近泽伦斯基的一番发言也蛮耐人寻味的因为呢，他最近就证实说，美国希望乌克兰协助保护波斯湾盟国免受到这个伊朗无人机的攻击但基辅方面就提出了一个条件，就是呢，用乌克兰生产的廉价无人机拦截器来交换目前各国库存的爱国者防空飞弹。可是现在中东战场，我们刚才也提到了弹药就是面临吃紧的问题现在最缺的就是爱国者飞弹，不是吗？几位？确实那乌克兰在反无人机这个部分，我承认，它可能是世界上这个最有作战经验、相关反制的战法战术可能最成熟的国家。毕竟我们看俄乌战场，那每天这个激烈的时候，这个俄军都大量动用飞弹结合无人机，对于乌克兰全境，包括
乌西的一些重要城市和军事目标实施攻击。而且我们看乌克兰国防部公开的一些数据里面，它对于无人机的反制或击落数量，其实按照它的公报，好像这个击坠率或防御率也相当的高哦。但是这个部分对于周边的波斯湾国家来讲，只能这个补充部分的需求。反无人机这个部分，你可能有比较好的战法战术，但是实实在在要做到有效防御，其实还是要靠欧美这些防空飞弹、防空武器。也因此这个乌克兰这个盘算虽好，但是对于这个相关国家来讲，可能算一算来讲，你的战术战法再好，结果还是要靠我供应的飞弹。那不可否认的就是随着如果时间这个战事时间加长，而且这个伊朗这种无人机还是持续性的攻击，那对于这个弹药库存，特别是欧美国家的防空飞弹，包括反导飞弹的生产能力相对比较有限，没办法大量短时间快速增加，因此这样的一个供需挤压的效果，自然而然乌克兰可以分配到的弹高其实更少，自然而然对于乌克兰战场上所谓防空和反导的压力也是与时这个剧增，尤其是俄国在兵役谈判的同时，他可能会施以更大的战场压力，让你在谈判桌上你的筹码更少，你必须要根据他的谈判要求来做一些妥协。因此，这个战局打下去，自然而然，其实有人说这个俄国是这个很大的赢家，我认为也确实如此。而且好整以暇嘛，反正现在就是不大量的推进，就是不大规模的推进，但是就是目前只要是维持盛世、维持优势就好。那刚才提到说，这样听起来、分析起来的话，其实换的几率真的是蛮低的就是无人机的防御器，然后呢来换这个爱国者防空飞弹这样算一算不合算。那现在军事问题以外，还有一个更大的变数，现在大家包括战场内，还有包括呢全球都在担心的一件事情，就是能源因为呢中东局势动荡，使得全球油气的供应再度出现紧张。那原本呢强硬主张禁用石油，就是俄罗斯石油的欧盟呢，现在出现立场松动开始有一些新的动作。英国金融时报就指出，包括欧盟执委会在内呢，最近他们都要求基辅开放现场查验，要证明乌方确实正在努力恢复石油的流动，但是乌克兰方面呢，立刻就以安全理由拒绝。那没想到呢，就看到了匈牙利就立即扣押了乌克兰国家储蓄银行的7名员工，还有这个在银行运输车上的4000万美元、3500万欧元跟9公斤的黄金。于是呢，泽伦斯基呢就改口，赶快表示说，他不愿意重启输油管输送俄罗斯的石油。但有一个前提就是如果欧盟援乌计划因此受到阻碍的话，那这个输油管道呢可以在1个半月内就恢复运行。而同一时间也看到了，普丁也是放大决出了一个大招他说用断气要停止供应这个天然气呢给欧洲来威胁所以现在看到为了这个能源，大家其实都在想自己的利益。对欧洲来讲说，如果真的断了天然气，那真的就是非常非常的吃紧那各怀鬼胎 ，Russ 怎么看各方的盘算？其实很多事情没有因为美国轰炸伊朗有任何变化，那就是说，川普的立场非常清楚，从早就向泽连斯基施压，你要接受几个基本的条件，比如说要接受部分国家领土由俄罗斯继续占领。所以不管怎么样，油价涨或欧洲目前没有就是能支援乌克兰，不管是现金或武器，会有生变了。但是有一些基本的事情是没有变，那是在乌俄停止这个战争的最关键国家，并不是欧洲国家，还是美国对，还是美国。那泽连斯基也知道这件事情，所以虽然乌克兰还没有正式接受美国跟俄罗斯的条件，那你看泽连斯基第一时间就说美国需要什么帮助，我们就愿意提供。因为泽连斯基知道关键也在于美国，关键真的是在于美国，所以欧洲国家他们当然是会考虑他们的能源的需求，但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冬天不久之后就会结束，
所以我觉得能源需求就没有那么像我觉得对冬天一样欧洲国家来说还是有弹性的时间。可是断气这种事情非同小可哈，就是说，你觉得欧洲会不会因为普丁现在寄出这个断气的威胁而降低，或甚至有可能会放弃对乌克兰的支持？普丁也不一定会这样做。他现在是先威胁，因为其实对普丁来说一样，他希望美国可以继续向乌克兰施压，赶快接受条件。因为俄罗斯的立场是，那如果我们真的停战的话，那相关的制裁都要解除了，那我们可以继续输出能源到欧洲或其他的国家，而且没有制裁的情况之下，可以继续输出了。所以我觉得普丁目前他的想法是，我也不要太惹怒欧洲国家了，看看美国川普总统向Zelensky 施压能否成功了。所以欧洲支持乌克兰，或欧洲对乌克兰国家，欧洲国家对乌克兰的态度做法等等，我觉得并不是普丁最主要的考量。OK， 所以普丁这么说，其实无非也是希望给欧洲更大的压力哈。但是不管如何，其实从川普的身上呢，大家各国领袖也学到一件事情，就是面对你的对手，或者说你想要解决的问题的时候，采取一个极限施压，恐怕是一个蛮好的一招。2月24号，大家都知道，俄乌战争已经满4周年了，在我们录影的今天，已经是进到第5年的几天后了。那美联社呢，在最近提供了6组的关键数据啊，给外界参考，包括了俄乌双方因为这场战争死伤大约有180万人，乌克兰平民死亡14999人，将近15000了。那俄方呢占领了19.4%的乌克兰领土，俄军攻击乌克兰医院高达2881次，盟军对乌军的军援呢降幅是13%，还有590万名乌克兰人因为这场战争而逃往国外。确实啊，这个人民的出走对于乌克兰来讲是非常大的损失。法国总统马克宏在2月26号则表示说，这场战争正演变成莫斯科的3重失败，因为他说呢，俄军伤亡人数高达120万，这是2战以来俄罗斯最惨重的伤亡，这绝对不是胜利，而是俄罗斯在军事、经济跟战略上的全面溃败。这场仗不但没有能够削弱对手，反而让北约更加巩固，彻底暴露了旧时代帝国主义的脆弱性。但乌克兰何尝不是啊？因为这场战争，乌克兰的伤损恐怕呢比俄罗斯还要多。总归那句话，战争没有赢家。所以马老师怎么看啊？现在陷入谈判僵局的俄乌双方啊，他们现在要讨论的是说，现在可以谈，可是就是因为领土问题谈不拢，好，这个一直陷入一个僵局。可是必须也要想，接下来再谈也没有结果，我们必须各自去考量到的损失跟那个停损点。那些因素是什么？首先就是其实谈判最近应该都持续在进行，然后 Donald Trump 在今年应该下重手，就是说，因为川普希望在6月之前可以先结束，因为美国下半年要开始这个期中选举越来越近了哦，所以川普现在有点急。但是就像主持人刚刚讲，其实领土问题要解决的确非常困难，但是在过去的这一段时间里面，整个乌俄战争除了刚才乌克兰跟俄罗斯双边的伤损之外，我觉得它对全球带来的影响是持续的。那第一个，你我中午买的便当其实价格都变贵了，大家以为这件事情跟乌俄战争没有关系，其实它是联动的，因为在乌俄战争之后，只要全世界有一个战争持续在发生，这个世界的物价就会一直往上涨，造成通膨。它牵涉到的不光是能源，还牵涉到交通的运输，还有这个粮食的生产各方面，它都联动。所以只要有战争持续打的话，这个世界的经济上面，我们成长再怎么厉害，还是会有很强的通货膨胀。那现在我认为俄罗斯的这个内部的通货膨胀问题也是非常严重哦。2026年 IMF 的估计，俄罗斯的经济成长大概在0.5到1.5之间，可是它通货膨胀的4%，换句话说，它相当于在承受着年成长率负成长3%的这个困境，所以压力应该是很大。那乌俄战争，我认为第二个对全球的影响是，当这个世界上有大型战争在发生的时候，其他国家蠢蠢欲动的可能性是比较高的。在2022到2026，大家可以细数一下，包含以哈冲突、以伊的冲突，
亚塞拜然的冲突，然后还有包含这个土耳其跟这个以色列之间的冲突，还有泰检的冲突。然后还有阿富汗跟巴基斯坦的冲突，这些冲突你不要看起来好像没有联动性，在我看来，当这个世界上有大型战争发生的时候，这些国家会想说，那我也来试一试。所以你会感觉到从2022年以来到现在，整个世界局势，特别在和平这个议题上面，其实是不安的。所以这2个议题会持续的影响全世界，不管是经济的通货膨胀，或者是战争的蠢蠢欲动。我觉得这个应该是全球得要共同关注、持续关注的这个现象。现在有一个关键就在于说，俄罗斯也好，乌克兰也好，都在认为在这场消耗战，因为现在已经进入到了几乎是消耗战。这个球赛下半场的时间，都认为对方一定耗不过的，所以我一定能够跟他比底气，我是能够撑得过去的。可是现在就是陷入一个僵局。战场上面，我们来看一下实际的状况是如何啊？因为这个战争研究所有分析，俄军开始准备要发动另一波，就是新的一年度的这个春季攻势啊，就在顿内茨克州的要塞带要发动2026的春季攻势。准备期间呢，也先部署了火炮跟无人机，炮击了要塞带的北端，距离前线14公里的据点叫做比连克这个地方。那在完成了准备阶段之后呢，俄军最近可能要发动地面攻势，要在这个要塞带的南端呢进行战场的空中封锁，那透过后方的空袭来打击前线后方100公里以内的目标，而且还向这个地方叫做斯拉维扬斯克这个方向来增派兵力。那这次又其实春式攻击，我们真的听了，你看4年就是等于是来来回回，每一年的春天都是来一个春季的攻势啊。但这次的春季攻势瞄准顿内茨克州，孝伟兄觉得，而且是瞄准了要塞带啊。俄军能够大举的一举大幅的推进这个更大的战果吗？你觉得？目前其实来看啊，我个人真的认为难度很高。为什么？其实俄军在这4年的消耗之中啊，他的真正的专业性的这个军人消耗掉数量相当的这个多，而且这个专业的军人的这个损失，往往可能不是短时间之内就能够弥补过来。所以像俄罗斯，他最近也在用到那种类似像公庙义勇队这个概念，你知道吗？什么叫公庙义勇队啊？民团的概念。民团。但是其实这些民团进到前线之后，其实给前线部队带来非常大的困扰。为什么？因为这些民团他可能比如一个班这个8个人来了2个民团这样人，那对于我一个班的班长来讲，我要命令你去那个作战或干嘛，这些人可能不见得服从命令，也就是说，这些人的服从性往往会让这些班的这个指挥官或者说甚至于连这些基层部队的这些指挥官非常的头痛。那也就是说，这些人往往第一那个对于这些基层部队的指挥官要解决这个问题，最好的办法是什么呢？第一，就把他们放出去做这种消耗性的这种任务。他们出去就可能就被3下2下被乌克兰军队砰打死了，然后去减少自己的问题，因为这些人往往在部队里面会影响到你真正部队的这样一个生存性，而造成了困扰。对，会造成很大的困扰。对，那所以如果未来这个也有一些其他国家认为说可以应用这种公庙义勇队跟正规军结合，可以强化所谓的什么防卫韧性，千万不要这样想，这是很危险的想法跟行为。那当然，为什么会在顿内茨克州要动手了？因为其实顿内茨克州就是当初俄罗斯认为就是这乌东这几州里面应该就是要属于俄罗斯的，而且呢乌克兰当初在顿内茨克这几个州里面，相对来说那种所谓的排俄的这种动作做的最彻底。那所以对俄罗斯来讲，彻底的控制顿内茨克州是他认为未来跟乌克兰在进行谈判的时候非常重要的依据。也就是说，如果说今天我在谈判说你现在顿内茨克州已经全部被我占领了，你还要回去干什么等等之类，对乌克兰来说可能就会变成一个越来越变成一个不得不接受的一个议题。现在乌克兰还积极反抗的一个原因是顿内茨克州你还没有办法全面控制嘛。但你说俄罗斯他现在有没有办法能够那么顺的就把这几个州打下来呢？难度很高，因为我们刚刚讲，第一是这个专业部队的这个损失之外，第二现在两边因为由于这种无人机以及各种的这样一个所谓的不对称战力建立起来的这样的战场耗损呢，让双方已经缺乏一个完全能够打破这个那个所谓的那个军事平衡状态的这样一个态势。像你说一战的时候，出现坦克车，然后就把原先的豪舰战打破。二战的时候呢，当然也有很多这种关键性的新武器，但当然最主要还是靠数量。数量永远是战场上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铁则。但是现在俄罗斯的问题就是它集中不了决定胜负的数量，而且即便有数量，这些
部队的这些士官兵呢，他本身的素质已经跟4年前开战当时俄军素质相去甚远了。那对于但是相对来说，乌克兰的情况也好不到哪里去。乌克兰在这些年来，虽然说好像大家感觉看到的数量乌克兰好像相对来说损失比俄罗斯少很多，但是我觉得那很多是因为为了在宣传上刻意不要让大家觉得乌克兰处于一个绝对劣势的情况下。但实际上，你看整个2025年下半年俄罗斯在乌克兰境内进行这种所谓的渗透跟这种所谓的渗透攻击跟这个控制领土面积是的确有相当大的扩展。虽然最近也有很多人说乌克兰夺回了不少领土夺回了300多平方公里，但是整体来说都无济于事了。对，基本上无济于事了。那也就是说，俄罗斯在整个俄乌冲突现在这个态势里面，还是拥有一个优势，但是它的优势却又不足以产生一个完全翻盘的这样一个结果。所以未来它即便要发动这个要塞带攻势，它想要的战略目标是：第一，控制全部的顿内茨克州；第二，它的这个战术能力能不能够达成它的战略目标，大有问题。是等待谈判的结果的同时，就是反正俄乌双方就是继续打，在军事上，在外交上呢就继续谈。可是呢，也看到了2月26号这个美国介入，就是由特使呢来介入斡旋这个俄乌双方的和谈这个部分呢，结束了日内瓦的会谈之后呢，也听到了乌克兰的总统泽连斯基，他就表示说呢，他预料也预期下一轮3方谈判会在3月初在阿布达比举行。那法新社也报道说呢，虽然这个没有针对领土这些关键议题达成共识或做出妥协双方都是但是泽连斯基呢也打算呢，他有谈到打算在3月在阿布达比要准备领导层级的会晤，言下之意就是如果能够见到普丁是最好，可是普丁会愿意见泽连斯基吗？所以现在回到了一个好像鬼打墙的局面就是为了领土争议大使看似无解在无解当中有没有可能有一线的解放，或者说要等到一个什么样的 timing， 这个 timing 也好，或者变数也好出现以后，这个局才会往前再进一步。川普是很喜欢用所谓的这个 time pressure， 就是时间压力来给这个谈判的对手一个压力。那1个月以前吧，泽连斯基他讲了，他说川普跟我讲说6月以前一定要搞定了，6月是 deadline， 你如果过的话，那就不行了后果很严重。川普一定是这样讲。那所以我觉得现在比如说就川普来讲话，他这个3个难搞的事第一个委内瑞拉搞定了，现在就是伊朗，大概也很快就会有一个结果那接下来我认为就是俄乌战争了。俄乌战争它划在6月。纽约时报有一个最新报道因为他们分析了俄军接下来的目标是在接下来几个月之内要拿下3处重要的战略要地，增加俄方的谈判筹码。这3个地方呢，分别是东南部的扎波罗热州的胡里艾伯勒镇，还有乌东地区顿内茨克州的红军城，以及呢米尔诺格勒市。目前呢，俄军最具威胁性的攻势是发生在扎波罗热的胡里艾伯勒镇这个地方呢是在最近的战事当中，那曾经是稳定当地部分战线的要地，可是现在几乎已经完全被俄军控制。那另外在顿内茨克州呢，乌军的重点是守住红军城。红军城在我们的节目当中也被讨论过好多次来回的但是你可以看到现在呢还是在讲红军城。另外一个就是米尔诺格勒这2个城市，虽然俄军在这2个据点付上了非常大量的伤亡的代价，但是呢，莫斯科当局相信在消耗战，他们最终还是能够打败乌克兰。好，说到了乌克兰，其实乌军现在就是面对俄军就跟你拼了，消耗 OK， 我就是跟你打消耗战。拼得了这个经得起这样的消耗吗？老师这边的话，其实我们先说，我个人会认为现在这三座城池啦，这一个攻击非常像2次世界大战里面的斯大林格勒，双方其实已经有一点会是一个面子之争，所以其实乌军会觉得说，我已经投入这么多了，我不能丢掉这3个城市。那也同样的，对于俄罗斯来讲的话，他也会认为我拿下这3个城市，对于我日后的谈判，或者是说这3个战略要地，我可以去控制的话，对于我未来要去不管你要说威胁也好，或者控制也好，或者是对乌克兰持续去施加压力，这3个城镇是有它的战略的价值存在，非拿不可。那这3个为什么这3个这么重要？第一个它是交通中心，所以如果我能够拿下来的话，对于如果它属于俄罗斯这一边的话，未来它有可能就会变成是我俄军要下一步对乌军发动行动的一个
攻击发起线。那第二个的话，有一些这几个城市其实它都在一个相对来说地势可能比较高的地方，所以它可以去对周边的一个低地去进行一个控制。所以因为我们知道俄罗斯它是个乌克兰是个平原嘛，所以如果有相对高一点的丘陵，对于控制战线来说是有它的一个优势的。那为什么现在感觉好像莫斯科好像这个信誓旦旦觉得应该可以拿得下来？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知道在俄乌的战场上面是这个无人机，我们现在在这个台湾或亚洲华人圈是这个新年很快乐，可是在这个俄乌战场那一边是冰雪连天，这个风雪继续在这样子飘的状况，风雪飘的话。无人机没有办法去做很好的观测，所以这个时候是最好使用步兵去进行战略的战场上战线的撕裂，或者是渗透进去最好的时候。所以其实现在的俄乌战场会变成是一个比较短兵交接。那短兵交接的状况之下，对于缺乏人员补充的乌克兰，自然就处于一个下风的状况了。所以其实对现在来讲的话，乌军他或许必须要去做一个战略选择。3个要全丢，还是我可能丢2保1或丢1保2？他必须要去做兵力的收缩。可是如果今天对于基辅来讲的话，他还是要去执着在这个面子之争，会不会重蹈当年希特勒的覆辙？那时候的一个第6军团其实是有机会撤出来的，可是因为他就要跟斯大林要跟他这个面子之争，导致最后的包路斯，导致最后的第6军团全部被俄军俘虏。你设身处地去想啊，不管现在是俄军也好，或是乌军也好，在这种天寒地冻的环境下，那继续打，然后已经打了，马上就要满4年了。可是呢，能够看到终点吗？在今年发生吗？会不会就是在今年的6月份呢？因为最近传出啊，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现在很有压力哈。那因为除了军事上面我们提到这个压力之外呢，《金融时报》也报道说，美国也在施压乌克兰了，因为川普实在没耐性了哈。就定了一个日期，说必须在5月15号以前举行总统大选，而且呢，针对跟俄罗斯达成的任何和平协议要进行全民公投，否则乌克兰就可能会失去美方先前打算要提供的安全保障。那乌克兰方面呢，已经着手规划相关的投票作业，所以看得出来，这个川普的压力是很难扛得下去哈。那这个泽连斯基也向媒体表示，美方希望在6月以前签署所有的文件。为这个2战以来这场欧洲最大规模的冲突画下句点。好，主要也是因为呢，白宫他们表达了要把重心转为到美国11月的其中选举哈，所以要定出一个明确的时间表。所以拉回到现实面，我们来看的就是，其实大家都是各自想的是自己的利益。美国现在想的当然就是不要让俄乌继续影响到年底的期中选举，这对川普来讲很重要。可是现在乌克兰面对美方要求要举行大选，然后呢进一步来进行这个公投哈，如果真的选这个大选，那泽伦斯基选这个泽伦斯基的下场应该大概可以预测会是如何了吧？很多人预测，如果真的要选的话，泽伦斯基可能选不上了。那如果这个预测是真的话，我是泽伦斯基，我一定会先找一个选完之后我要飞去哪里，也就是说我的政治庇护要去哪里。对，那现在看起来似乎美国不是一个太好的选择。因为如果泽伦斯基在美国，然后一直讲说我就是被川普政府踢走的，然后怎么样，不然我说不定不会输的，那川普11月的期中选举怎么办？所以我觉得，当然大胆的假设了，泽伦斯基说不定他就在欧洲找一个国家就继续先比较安全的待着啊。不过我觉得这是小事了，重点是你可以看到川普从上任之后，他一直想要终结俄罗斯跟乌克兰的冲突。不只是他诺贝尔和平奖的那个气话或者是那个幻想，而且呢，他现在面临到了11月的期中选举，他必须要端出一些牛肉来。让他的选民觉得这个总统虽然说有时候强硬了一点，但是呢，他帮我们做了一些事情。所以俄乌的这个结束呢，对美国其实是好的，因为第一点，美国就不用再提供太多的援助进入到乌克兰，或者经过欧洲转手到乌克兰。对。第二点，各位还记得，如果去年4月那个协议，大家还记得内容的话，就是乌克兰跟美国的矿产资源协议。里面其实川普是用一个投资的角度，对乌克兰未来的这些矿产，美国要怎么跟他合作，然后美国现在给乌克兰的这个资源要当做投资的一部分，等等等等等等的。也就是说，就算乌克兰割地让了，签了合约，但是他以后还要透过这些协议
把一些资源或者一些金钱赔给美国。对，我用赔这个字啊。所以对美国来讲，结束之后，我又可以减少对乌克兰援助，我还可以从乌克兰这个矿产协议这边继续赚我的钱，何乐而不为？那诺贝尔和平奖算了，好，川普我不知道他今年会不会继续试吧，但不管怎么样，这些都是川普为了要达到他的战略、政治或个人的目标所要推的。如果停火的话，今年诺贝尔和平奖真的蛮有希望的。没错，所以为什么川普不推呢？好，那到底这个6月会不会画下句点？这个泽伦斯基自己都讲了，川普希望是5月选举，6月画下句点嘛。但这个川普确实也威胁了乌克兰说，你再不配合的话，我就停止给你的援助。对，那对泽伦斯基来讲，他之所以能撑那么久，除了他国土的广大之外，当然他人民一开始比较高的抵抗的意志也是有帮助的。但是到现在呢，抵抗的意志根据民调的看起来似乎也不是那么的高了。再加上这些外国对乌克兰的军援受到美国的掣肘，也逐渐的有减少的趋势。那泽伦斯基还剩什么？就剩一个人，一个公众形象，一个受害者的形象。所以我觉得泽伦斯基现在他必须要思考，就是选完之后，如果他有个安全地方走，他就走了。甚至他在这些欧洲国家到处演讲，这个演讲费是不少的。不过他也要小心被暗杀，所以要到个安全的地方，所以要让他真的是人身安全是被保护好的。对啊，所以那其他的话，那只要能够安全下庄，我觉得泽伦斯基他撑这么久，我觉得对他的支持者来讲，仁至义尽了。对啊，现在其实欧洲也非常清楚这一点哈，但是你说欧洲又能使得上多少力呢？啊，那当然这个俄罗斯啊，现在除了在西线这边跟持续跟这个乌克兰在作战以外呢。那在远东地区啊，北方四岛这边的俄军呢，也从2026年一开始呢，就举行了连续3个月的实弹军演。我们回顾2025年呢，俄罗斯分别在4月、6月、7月、8月到9月，还有10月到11月，都在北方四岛附近的海域进行实弹演练。那频率真的相当的高，所以呢，日本政府很担心，多次表达抗议，但是都只能透过外交管道去表达严正抗议。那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呢，在2月7号北方领土日这一天呢，参与了北方领土返还要求全国大会的时候呢，对于俄方的频繁军演，他表示说，战后80年过去，北方四岛领土问题仍然没有解决，和平条约也没有能够缔结哈，他觉得很遗憾，也知道这个责任很重大哈，所以。俄罗斯这2年频繁的在北方四岛进行军演，他要威慑日本的战略用意是什么呢？蔡老师怎么看？他也希望日本不要跟美国走得太近了，但是这我们必须要回到一个原点了。为什么告诉他2月8日的时候得票率会那么高，就会跟这位结合在一块？因为日方嘛，你只是用跟俄罗斯去讲话，那俄罗斯可能不会太理你。但是我们会看到，这是在2月7日，那2月8日的话是投开票。2月7日他去讲这一句就是这些演讲之后的话，会得到多少一个选票？而且他没有放弃北方四岛，但我们也知道这个要拿回来的可能性不是很高。不过你作为一个首相，你一定要坚持说我要拿回我的一个领土。时间很快啊，在这个月2月24号呢，俄乌战争就要满4周年了。这个礼拜俄乌的局势有一个惊人的发展啊，就是《金融时报》报道说呢，华府正在向基辅方面呢施加庞大的压力，主要呢是美国的特使 Witkoff 跟川普的女婿 Kushner， 那么他们领军之下呢，要求乌克兰方面必须在5月15号这天以前完成投票。不只是大选，也要包括了公民投票。那否则，美方承诺的安全保障恐怕就要落空了。乌克兰方面则强调呢，为了确保公投的公正性，投票期间必须要全面停火。那也坚持呢，在美国还有伙伴国家的安全保障到位之前，不会达成任何协议。这感觉好像就是陷入到一个无限循环，就是那是你的问题，然后你说是我的问题哈，就2个鸡生蛋，蛋生鸡。那基辅智库的这个 Opera 的董事会主席，那叫做艾瓦佐夫斯卡，他指出，他说如果要举行大选，可是选务工作呢最少还要6个月的时间。如果又没有停火，俄罗斯呢更可能用无人机这些手段来干扰投票，威胁各地的投票所。言下之意就是，我们也可以举行选举啊，可是呢，这个万一这个无人机又来攻击我们，在这个战火之下，投票一定会受到影响啊，所以不是我们的问题。所以真的是回到了蛋生鸡，鸡生蛋，那到底是谁的问题呢？可是现在美国已经下通牒了，就是告诉你，还定出了这个时间，5月15号以前，基辅扛得住吗？难，真的很难。所以
就是按照美国设定的日期，得开始筹办选举投票的相关事情。或许会拖几个月了，但是不得不在短期之内。那所谓的短期之内是半年或是3个月或半年左右的时间，目前是不知道。但是美国的意思是你 Zelensky 你不能一直像我们说，你这个公投或大选是要拖到8个月或9、10个月之后，甚至需要1年时间，明年初才能办。对，这个是美国根本不接受。因为现在川普会担心的，其实就还是他的期中选举吧。因为这这会，其实我觉得跟期中选举没有很大的关联，因为期中选举是谁会掌控参议员或众议员，不是靠乌克兰乌俄战争这个议题，而是应该是生活费经济相关的经济国内议题为主了。但是川普因为他个人的因素，因为他从竞选到上任，他说这个问题我1天之内会解决，面子挂不住的。对，那已经是1年多了，而且对川普要这样公平一点，其实他本来也不用那么在乎这个议题，所以我个人是认为他是愿意投入他自己的，算是英文叫做 political capital， 但是他个人的政治资本，对，说我可以解决这个问题。我真的要当这个 peacemaker， 我要当这个调停人。他愿意这样做，对我真的觉得我们还是要支持他，他愿意解决这个战争了。但是他很明显，对川普来说有一个重点。乌克兰，你真的要接受你部分国土领土是割让给俄罗斯，不管是你总统说的就算，或你经过公民投票，你这部分你一定要短期之内接受。可是如果时间到了没发生怎么办？你觉得美国会向 Zelensky 施压要就没有安全保障喽？就这样子？那 Zelensky 就会下台。OK， 我真的觉得 Zelensky 的时间可能是已经是进入最后一段，所以你才刚刚说，乌克兰这边基辅方面要抵抗很难扛不住这样的压力。那究竟各方的底线思维是什么？比如说从俄罗斯、从乌克兰，还有包括美国跟欧洲4方的底线思维，等一下请马老师带我们来了解那也来看因为乌克兰这边呢，泽连斯基就强烈指控说，俄罗斯先前对乌克兰的能源设施发动了大规模的空袭动用了超过400架无人机，还有40多枚的飞弹，来锁定了电网、发电厂还有配电站这些关键基础设施来进行轰炸。谈判最大的障碍，目前大家一致看也包括了东部的顿巴斯它的去留问题。俄罗斯方面要求掌控整个顿巴斯，可是乌克兰目前仍然控制其中大约有5180平方公里的土地虽然说基辅对于这个非军事区或者是自由贸易区这些方案是持开放态度，但是摆明了底线其实就是拒绝割让领土。好，所以普丁现在这边呢，则是表明顿巴斯他要定了，还有包括呢扎波罗热核电厂通通都拿下来。这个也是俄罗斯的底线嘛，所以从各方的底线怎么去看现在这个俄乌的战事？是，我觉得最大问题还是在领土的问题啦，就是说现在顿巴斯俄军所占，就是其实美方的意见就是说，那就以现状嘛，现状就维持，然后设一个这个非军事区，让两边隔开来，不要有军事冲突，就可以和平。但是乌克兰最新的民调出来，大概可以支持领土变更，大概是40%，这40%是比过去多，但是你要想，大概还有5、6成的人是反对的，所以泽连斯基在让领土这件事情上压力非常的大。那要让还有第二个层次的问题，就是说你的非武装区谁去监督？到底是那如果动武的话，谁来惩罚的问题？那这些东西都非常难谈妥不过看起来川普应该是非常的急切就是这个5月15号已经射出来，他看起来他的盘算是这个协议出来以后，在泽连斯基下台以后，让乌克兰有个公投去追认这个和平协议的这个合法性这个感觉上川普的布局是这样，但是在大年初一，就2月17号，美俄乌3方他们会再会谈。那这一轮，因为上一轮的会谈双方释出善意，主要是314名的这
这个等于俘虏交换。那我觉得双方有感觉上有意愿要和缓这个现在乌俄战争或暂停这一场战事，但是真的就是恐怕不是这个扎波罗热的几个电厂的问题啊。这个电厂曾经是欧洲最大的核能电厂，它里面有六座的这个反应炉，我们的核3厂2座，所以你可以想象它的规模是很大。但是我觉得那都地上物反而不是重点，重点还是它这个领土划界还有安全的确保，谁去 guarantee？ 所以现在变成是美方也在为泽伦斯基找一个看能不能。其实美方从川普上来以后，他态度就很明显嘛，就是说泽连斯基你不要再吵了，就是反正就是现状，你也不用再争，你也要不回来，要下去大家都两败俱伤，所以听我的就停下来，至少我们可以保障人命嘛。对，所以看起来就像刚刚 Ross 讲，就是他的确美方是想叫泽伦斯基吞下去，但是泽伦斯基有名义上的压力啊，所以也许说不定改选之后，说不定是个契机，因为新的候选人新的当选者，他不见得需要就是像泽伦斯基这么坚持。泽伦斯基有这个内部的压力，对，他是过去一直坚持要对抗这个路线，他不可能翻盘嘛，所以也许说不定换是一个契机，但是能不能换基辅也没有松口，他会不会选举，所以这都是未来的变数。好，泽伦斯基也透露说啊，根据他们所掌握到的情资啊，显示说美俄双方呢正在针对一项价值高达12兆美元啊，折合台币大概是379兆啊，这个双边的经济协议架构在进行讨论中。那这份呢被称为是德米崔耶夫包裹的方案呢，涉及了放宽对俄罗斯的制裁，还有长期经济合作。当然，这个媒体也报道，包括说以美元计价的这件事情啊，就是重新有被讨论啊。那来源是这个《华盛顿邮报》，他说这项计划呢是以俄罗斯主权财富基金直接投资基金的这个执行长普丁的亲信，叫做德米崔耶夫来命名的。好，那回到这个问题，就是说美俄双方现在当然透露说这样的一个计划正在讨论，可是归根究底的还是在估量双方各自可以拿到什么样的经济利益，这个部分怎么看？对俄罗斯来讲，它因为被美国 G7、欧盟还有澳洲，有个 REPO 这个冻结了它2800亿到3000亿美金的这个资金，对他来讲最大的利益就是这个资金能够解冻，能够让它归还它，而且它可以做充分的应用。好，那为什么是德米崔耶夫呢？因为他是这个主权基金的操盘人，他是这个 CEO， 所以这个金额我是有点质疑啦，有没有金额到这么大？因为总共也只有2800到3000亿，那即使要去投资，看起来也应该不会到达这样的金额了。对，所以对俄罗斯来讲，如果解除制裁的话，那俄罗斯的经济就可以翻好几番，它也可以重新可以活络起来了。